哦，你被你老公骗了，骗啥了啊？第一，他骗我感情，然后呢也浪费了我这么长的时间。然后第二的话，他现在就说还要我把这个彩礼，就是还还给他。我觉得话这个不公平，也不公平，挺过分的。你老公跟你被他骗了，他还要让你还彩礼，什么情况？你给我讲一下是啥意思？我大概说一下吧，就是我俩今年是结婚3年，然后呢是有一个1岁半的闺女，然后现在就是我俩也是相亲认识的，相亲了有半年，我俩就结了。那个半年里啊，他给我大概花了有5、6万，而且的话就对我特别好。半年之后，这不是我俩结婚了吗？当时的话是彩礼加起来那个5金，杂七的杂八的，大概的话有16万。这不是后来就是我俩自从就是我怀了嘛，怀了之后，他就给我说什么我睡觉打呼噜，他就去另外一个房间休息了。你说现在都有多长时间？1岁半，然后基本上就是一年啊，他都没来我这个房间休息，除非就是怎么。你们2个人结婚了，就是有了孩子之后，有了小孩之后，他就没有跟你在一起休息过。对。除非就是说我什么时候我实在就觉得说，我说这个男人就那个挺不像个老公的，然后就我俩吵，然后我生气，他就会过来就是哄我一下，或者是怎么地。那你所谓的骗你是什么意思呢？骗我，那不是后来我心里就挺奇怪的，我说有一回我俩就是又吵，我说到底是为啥呀，是吧？然后他那个手机就在那儿一直发信息。那你说有啥事儿一直发信息？你一个大男人，你现在都已经结婚了，我就立马把他的手机给抢过来，然后我就去过房间，把门锁起来，我去看。那个时候，我发现他手机里就有一个那个分身的那个小微，我打开一看，里面全是那种他和别人怎么地了。我一看那个时间，就像里面有些那些那个收藏的那些图片啊，或者什么都好几年了，比我俩认识时间都长。也就是说你老公在外面有人是吧？对。而且这个人，那为什么你老公不跟他在一起结婚，而要跟你结婚呢？他这个人，他是个男的，他还不是个女的。啥？对。你老公的爱人是个男的？那可不是，还不是一个呢。还不是一个？对。而且，哎呀妈呀，他这个男的我还认识。就这个男的就经常来我家，平时的话就是一口嫂子一口嫂子的叫着。然后我的天呐，2个人啊，平时的话就你像我们女生出来去逛个街啥吧，就是拉着手或者是挽着胳膊，这都正常，对不对？2个人整天有的时候就是那种勾肩搭背。我有时候还开玩笑，我说如果你是个女的，从背后看，我说你俩就跟夫妻似的，我还这样给他开玩笑。当时的话，他俩就在那哈哈哈笑。我现在觉得说，当时他们俩就是把我当白痴，就难怪你老公就有了娃之后不跟你2个人在一起休息喽。搞了半天，原来你老公喜欢的是那一款啊。对，那个时候你知道他说啥吧？我的天哪！他不仅说我什么，哎呀你打呼噜，他还说我口臭。你说有一个男的是这样说自己的老婆的吗？其实我也挺冤的，邓律师。你说他自从就是我俩就结过，然后当时怀了之后，他说我口臭嘛。你说我去超市里，那人家也都说了，说这个可以，就是说那个治疗口臭嘛，对吧？我一天就3回刷，早上刷，中午刷，晚上刷，但是他还是有，我也是没有办法，你知道吧？我也挺苦恼的。我有的时候就在想，我说他是不是这样故意说我，然后就故意嫌弃我，他才不跟我在一块儿。所以他当初要跟你分床的一个理由就是，第一他嫌弃你口臭，第二他说你打呼噜，然后一分就是这么长时间，直到你发现了原来他的秘密是在于他的爱人也是个男人，是吧？对。哎呦我的天，那你怎么跟他你怎么跟他结的婚呀？你们俩当时是自由恋爱的，还是别人介绍的呀？别人介绍的。那个时候就是我俩认识过之后啊，就带着我，你说我俩才认识半年，出去旅游，去了最少有5、6个地方，而且就是
我说不管是我喜欢吃什么，我想要什么，他从来就没有跟你说反驳过，或者是说嫌这个价钱贵过。只要是说我多看几眼，我都觉得，哎，我说这个挺好看的，他就立马就给你买。啊，就结婚前他是就很迁就你，对吧？对。那你们结婚的时候给了你多少礼金那些啥的呢？当时的话是礼金，然后加着这个3金，大概就是个16万。16万啊？对。然后的话，那确实，我觉得在当时应该说这些东西，就结婚前一切都是正常的。你有没有发现其他的？只是发现他跟他的兄弟伙2个人感情很好，除此之外没有任何异常。还有当时的话，我就这不是把这些都拍下来吗？拍下来之后，我当时其实心里就是说我还能不能过？我当时的话是有这样一个想法，但是我后来一想，你说光有这些照片的话，你有啥东西呀？如果说我不跟他过，那我肯定是第一的话，我得先自保；第二的话，那我得保着我家这个闺女，是不是？然后我后来我出来之后，我就跟他大吵了一架。我说你这个人，意思就说那个说他变什么吧？我说你真恶心。然后我就这样骂了他一顿。他的意思就当时的话，他态度还挺好，你知道不？哎呀，就说哎呀，我跟人家只是玩一玩。然后呢，确实他那些照片里边有那些勾肩搭背的，然后呢，还有就是2个男生没有上衣的。除了这些，就是我觉得这些就过分了。然后没有那种就是被别人就抓住你们2个在干什么呀，就没有这一种，你知道不？就没有亲密的一些东西，只是呢就是稍微有一点点过界，是吧？对。那你不能够说明他就是喜欢那个兄弟伙呀。然后后来我长了个心眼儿，你知道不？啊，我想着是因为我还看到他手机上有一个就是那种聊天软件，当时的话我也下载一个，我说我去试试嘛，我就搞了一个那个同城附近的人，然后当时的话，过了有几天嘛，可能是刷了有2-3天，然后我就刷到了我老公，他当时他不是个正脸，他那个头像不是个正脸，就是一个侧面。然后的话，就是一个背吧，就是那个脸正好有一点侧面，我一看都是他。我跟他就过了这几年，我还能不知道是他？当时的话，我也承认是我自己先找他说的话，然后呢，我使了一点手段。你是以男生的身份还是女生的身份去接近他的？男生的身份。所以他上钩了。对，他上钩了，我当时还说他嘛，因为他给我说，那个意思就是说，你看我这个，就问我他身材好不好？你说恶心不恶心？我就说，我说那你这不也是一般般吗？我说那身材那男的好的就比你多了去了。不讲这些细节，不讲这些细节，反正就是说你用这种小号啊，然后呢以男生的身份去接近他，他上钩了，然后呢你就顺利的去调到了他的一些相关的证据，对吧？对，然后就是能够证明他确实是喜欢男生，对不对？啊，那你跟他2个人摊牌没有？就是你拿到了这些东西之后，你跟他摊牌了吗？我现在已经摊牌了。摊牌了，他是一个什么态度？摊牌了之后，他就怎么说呢？就特别生气，然后就说了，我就是意思就是说我找你就是为了说让人家知道我是个正常的男的，我也可以结婚，我也可以有孩子。他就是这个意思。那所以他把你当成一个工具人儿。对。我当时我气不过啊，然后呢我就去找我公婆了。你都不知道，他们就是当时就是知道说，哎呀自己的儿子就这样，就表情就特别冷静，是吗？哎呀你肯定是误会了，或者说那我儿子他是个男的呀，或者是说你俩都有闺女了，就这种特别冷静。我当时就是说你公公婆婆其实是知道他儿子是个什么样的，然后他们全家一起合起伙来瞒着你，对吗？从他俩的说话中，我觉得他俩肯定是知道他儿子本身就是这样，而且当时就是给他要那个彩礼的时候嘛，其实在我们这边啊，也算是说比较高一点，但是他家什么话都没说。也就是说啊，就是他们家实际上都知道这事儿，而且他们家娶你进来就是把你当成一个工具人，把你当成一个传宗接代的工具。然后呢，然后现在呢，就是你知不知道了无所谓，反正呢他们觉得他们这个事儿已经完成了这个任务了，对吧？对。而且那你觉得你这个日子还能过得下去吗？我现在我真的过不了。他们一家人都是这种恶心。然后我婆婆你知道吧，当时的话还给我拿了10万块钱，
然后他说，哎呀，你看就是你跟闺女你俩缺什么，去买点儿。他还给了我10万块钱。他给了你10万块钱，完事儿就是给你这10万块钱，就是想要给你当那个遮口费，是吧？我是这样想的，让你当封口费，让你不要把这件事情宣扬出去。对，那你现在今天你要来咨询我的问题是啥呢？你是想过还不想过？你是想怎么样啊？我不想过，我也把这个给他说了，我说咱俩就过不成，咱俩要离。然后他一听我离，这立马就变了，说什么？哎呀，就特别是我婆婆，一个女人嘛，那结婚都结婚了，你今年都30出头了，你就算是再去找，你能找到什么样的人？你确实他儿子啊，就是长得比较帅，然后呢，可以说是打个8、9分那一种。他还说，你像你这样的，你还能找到什么样的？我家经济条件也还行，不缺你吃，不缺你喝。以后的话，你想上班就上班，不想上班就不上班。然后就这样说。我后来一想，我说我不行，我哪怕是说我说我一个人我也忍受不了说你儿子是个这样的人。然后这不是我说不过了，不过之后我老公啊，然后当时他说那不过就不过，反正是我有闺女了，你有闺女能咋地？我说你有闺女能咋地？那个我是他妈妈，而且的话从小到大你们家没有一个人说出过力，然后呢来说，哎，我帮你就说看一段时间或者是怎么地。我说闺女的话我必须要拿到手。然后他现在就说，因为之前他不是还有我俩那个谈朋友的时候，他给我花了有5、6万，后来还有这个彩礼这个3金之类嘛，他说要让我一分不少的全给他。就是你现在是遇上什么？你遇上的问题是什么？第一，男方不想离；第二的话，他说要离的话，要让你退彩礼，是吧？对，他还要说要让我，就是说要让我把闺女给他啊，不可能！我跟你讲，这三个东西他都不可能。第一，你们两人已经结婚生子，而且在一起共同生活，你们的闺女都有了，怎么可能还要退彩礼呢？彩礼肯定是不可能退的。其次啊，就是你现在如果真的是想离的话，我觉得他们家的这个态度，你协议肯定是协议不了，你只能去起诉他们。但是你起诉的一次性就成功的一个几率，我觉得还蛮大的。因为现在是男方他刻意去隐瞒他自身的一个取向问题，然后呢是属于婚前的重大事项的刻意隐瞒，严重违反了婚姻它里面这个诚实信用的一个原则。所以这种情况下是属于夫妻感情破裂的一个法定情形。你手里面又有那种照片，又有聊天记录，那这个是一个完整的实锤的证据啊。去起诉的话，我觉得基本上一次性判离的可能性都会很大的。所以如果你真的想离，那么你直接去起诉吧。他们如果要求返还彩礼，他们也会提出反诉，但是这种反诉100%的话不会得到法院的一个支持。所以我觉得你这种情况，你不仅不还彩礼，而且你还可以起诉男方，要求让他们给你赔偿精神损失赔偿啊，因为他是在婚内有重大的过错，而且他还隐瞒了他的一个不正常的一个取和项的一个问题。像这种情况下，你可以去要求精神损失赔偿的，直接起诉好了，你不用去担心啊。如果男方他以此来跟你就说他不愿意离，或者是要求你返还彩礼，你不用担心，你直接让某院去判啊，让法院去给你，让法律去给你一个清白和公道就可以了，对吧，家们啊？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你这个官司没有什么悬念的，胜诉是很大的。不是邓律师，我不敢去，因为我俩之前在一块的时候，他拍过我一些照片，而且的话他还说，如果你敢去，就是去外面就说我把你这些照片都发到那个我在的群里，然后他还 PUA 我说，哦，你这样一个女人，还说你这么口臭的一个女人，以后有男人找你没有？他还整天就拿着个口臭来说事儿，你说，而且我也怕他就是那个去把这些照片就是发到群里啊，或者是怎么地。这种情况啊，如果说他真的敢这样去做的话，他首先他是侵犯了你的一个名誉权和隐私权，你也完全可以诉他的。他敢这样子去做，那你就直接用法律的武器去维护你的权益。口臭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问题啊，一会儿回头我送你2支牙膏啊，那个白番茄牙膏我一会儿送给你，这个不是什么大问题啊。就是如果他真的是这样子去做的话，你直接去起诉他，侵犯了你的名誉权，而且你可以报帽子啊。可以报帽子，让帽子去教育他。
你要现在要学会啊，一定要去学会这个用法律的武器去维护你自己的一个个人的一个权益。首先，他让你净身出户，这个就是没有任何的一个法律效力。第二的话，他单方面的一个口头的威和胁，甚至说要把这些东西就是给你流传出去，或者是说这个侵犯了你的名誉权和隐私权，直接去诉他，让法律去教育他。因为像这样子的人渣的话，我觉得没有必要给他留情面，而且一旦闹开了，这个事儿丢脸的人是他，不是你。他们家之所以要娶你进门，其实就是要掩盖他自己的一个取和相的问题。那既然他们家害怕的是这一点，我觉得可以直接拿这一点来跟他两个人聊。家人们说对不对啊？你让他发，他只要敢发，你就敢诉。你说你发，反正这事儿闹大了，我会把这个事情原原本本的去说出来。既然你要是不怕我说，那么你就不要去这样去做。就没见过这么小心眼的男人，真是不要脸到极点了，还拿这些东西去攻击一个女生。你跟了他这么长时间，为他生儿育女，本来就已经很可怜了，还被他这样子去骗，这样子去欺负。你不去把自己你不会去自己去讨回这么一个公道的话，天理何在呀？家人们说对不对啊？去起诉啊，你可以你去起诉，直接去起诉就可以了啊。那行，就是我有些东西的话也不懂，你能不能就是帮我一下，就是给我捋捋，或者是该准备什么东西给准备准备？可以啊。家人们，这个案件我们接吧啊，我们把它接了好吗？这个案子我可以接。你这样说的话，我心里也有底儿了。就是你刚才说我送我的那2支牙膏，它是也治口臭对吧？哦，对，那个我回头元宝，你帮我拿2个那个白番茄的那个牙膏过来。那个牙膏是韩国进口的，然后呢，它里面有那个火山石痱子，然后呢，它还有那个白番茄，又可以美白你的牙齿，又可以去除牙结石，还能够出口臭啊！它的味道就是那种番茄的味道，你试一下，我送给你吧啊！行，好，谢谢啊。好，没事。那我有事了，就是我也把我的地址等会儿发给你。没关系，我让元宝跟你对接啊。行，好，谢谢。那我先下去了。好，没事啊。再见啊。好。其实我觉得这种东西啊，真的就是这个男的不要脸，他就是摆明了就是欺负这个姑娘，是不是啊？